心闻虽浅近，不可
手顿熟，奉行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十不愁。一叩震，叩三，叩四，叩五，叩六，叩七，叩八，叩九，叩十首。
中大吉令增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真不偏，万病解却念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虚邪除秽是安平，福禄全缘亨利增，纵使活佛经，无畏双增长，纵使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危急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可长寿，若为王挂念，王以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亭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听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弟子以手顿熟，奉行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十方寿。
灾消解除大道。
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派白杨运。佛经说过朦胧云，只一次善以古轮，二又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气飞，莲花座上未单持，尊者本罗汉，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既人醒世归心民善男女，今魂不扣莫迟疑，受师点化波普之，学至中庸韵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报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名牌，应愿开派万象灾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名天下通，古今学无错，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吉公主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托古人，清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偏，患病解却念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葫芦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陀经，无畏双真常，诵此佛陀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陀经，功名利禄得贫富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危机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明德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贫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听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安安寿延年，弟子举手顿首奉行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十不熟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熟。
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说，灾消解除大道。
手。灾消解除大难。
子离四散以古轮，二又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气飞，莲花座上未干时，尊者本罗汉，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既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皆魂不扣莫时已，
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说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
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全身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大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全身得光辉，功来仔细展，普渡三朝开妙选，应身向凡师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鸿运到现存，青鸿运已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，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
熟。Oh.